红色轿车停在马路中央，引擎盖先是窜出火苗，没过几秒，整台车浓烟闷烧。目击民众看了心惊胆战。打给消防车！应该有人打了吧？那还不赶快走，好危险哦！路过车辆也得靠边闪，消防队获报，担心火势引发爆炸，不顾危险逆向而行。东西赶快收一收，赶快往外跑。然后刚好老板蛮好的，他赶快帮我打电话报警。车主站在路边，实在不敢想象，开车开到半路，车子冒烟，都还来不及停靠路边，紧急跳车，疑似车子老旧，零件起火。没想到火势伴随着风势越烧越旺，同样是台风天出门，惊险画面，风大雨大，十字路口，机车闯红灯，砰一声和轿车相撞，连人带车当场弹飞。他说他嘴巴有一点疼痛，然后脚有大量的伤口。原来是一对80岁的老夫妇，一早外出，老翁骑车没有酒驾，下雨天路况不好，又没注意交通号志，路口闯红灯，和老伴被当场弹飞，两人多处骨折，伤势严重，幸好没有伤及头部，目前还在医院治疗。记者陈家贵南投报道。